好，好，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细，又欢迎来到柠檬系的频道啦。这次要带给大家的是塞尔达传说的织梦岛，希望大家会 enjoy 啊！来开始，我还是普通模式吧。很好，非常有自知之明的一个人。我们就来用普通模式玩玩看。OK， 好，我们就叫做柠檬加细。好的，因为是柠檬加小细，没错。来吧，应该叫柠檬小细才对。没有，我觉得加细不错。要加盐，好不好？哦，在做噩梦了。你醒来了，太好啦！还以为没救，的确要给人家数掉了。还呻吟，哎呦，塞尔达啊，马林哦，就长得很像哦。可胡领导哦，所以不是那个织梦岛哦。哟，交谈，南方。如果分不清的话，啊，带来噩梦的这个衰人，为什么两个船长的棉被不一样啊？因为他刚才踢棉被了呀，你没看到吗？哦，好，你好，你不跟他讲话吗？哦，塔林、马林跟塔林，啊，哦，盾后面会写我的名字，对不对？盾 ，OK， 记得要按啊！当当当当当。对啊，这个行为很不好哦。这是游戏教坏我的，我不是这样子的。这样不好哦，做人不可以这样子，知道吗？喂，力宝宝要去找力宝宝回来吗？要把它，好像能吞食花阿米狗吗？拿不起，力气不够大。好吧，走吧，去南方的海滩。我没有玩过93年的这个织梦岛，你玩过吗？告诉你，我也没有。是哦，我很诚实。你是93年之前的年代是吗？去你的！哎，你怎么把鸡举起来这么奇怪？举起来能干嘛呢？我也不知道，可以丢那个东西吗？还是干嘛？怎么丢？狐狸会吃吗？就这样。你可以跟狐狸讲话，有有什么意思？有小朋友，大妖精。哦，那你能知道这些东西已经蛮厉害了。哦，还有地图看啊！哦，标记相关回忆。好，我只是个小孩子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什么鬼？
哦，图书馆哦，传送的规则，当然读，传送点。哦，原来如此。啊，炸弹能够举起来，放好。OK。回旋斩。某个家族血脉的人是我吗？通常都是我的啦。对啊。OK。秘密的书，想啊，没兴趣是什么？这是看不懂。切，果然，这本呢，我也想去看看。书柜。你说你是这样，上面那个不能那个，你不能跳。看来是要用什么方法打开吧。我觉得是有什么谜题的。OK， 谜题。你不理苹果，刚才还说出来就去理苹果了。苹果，你无视于我的想法。那苹果真的是有执念哎，不能怎样？那这个是牌子，地图的指引。就你这是什么鬼？章鱼哦，妖怪啊，是要打架了吗？会，来呀。然后嘞，就这样。要怎么打他？他应该要去拿剑吧？会。现在只能躲他，对不对？没错。这被挡住了。哦，手上还可以这样哦。这是什么？他说：“不要移我啦。”什么剑招？哦，剑。哦，手上有剑。这是螃蟹。一鸭爪八个。咦，这把剑没人拿。Hello， 你好。孩子还会讲话？你不是鹦鹉啊？风雨什么鬼？哦，你就是使者是吧？不可思议森林。我看到你真的很不可思议的。猫头鹰竟然在跟我说话，我觉得是挺不可思议的。不可思议，不可思议的。有武器的。恭喜你有自己的名字，肯定就是这一把剑。这什么鬼东西？什么东西就上面都要刻自己的名字？OK， 吓跑了吗？就不能怎样啦？你不要想对人家怎样，好不好？没礼貌。好慌张哦，螃蟹突然间哇！为什么弄不死？哦，死了。哦，很好。这也是有个洞吗？要举起来吗？举不够力气。那就算了吧。好吧。这什么东西？为什么要追着我？猴子。猴子要干嘛？你知道。他会砸你啊！哇，有香蕉哎，给他香蕉他会开心一点。问题是怎么拿？会他怎么会有炸弹？鳄鱼哎，嘿，你好，蜜矿，色雷，色乐还色雷？色乐罐头 ，OK， 艺术家，所以等会有另外一只鳄鱼。因为我要找罐头吗？还是举不起？你以后要去训练一下。那里面要干嘛呢？没有干嘛，这是他休闲的地方。好有趣的感觉哦！什么鬼？他自己给自己做了一个沙滩啊！对啊。干嘛？很有趣。星星哦，很好。哇！哎呀，刚拿到的星星就没了。对啊，残念でした。哦，不错，这是2块钱的。它可以跑，走得好慢，是不可以的。就认命了。
星星、哦，不错。哇！差点就被打死了。对啊，幸好我灵敏。对啊，对啊，最灵敏是你啊！钥匙打开长尾，过不去哎、那就只能绕走。呀，感觉就是能进去的地方。哦，很好。哒星之碎片，很好。就是加颗星星吗？最后变成一颗星星，就会变成一颗星星这样子。哦，原来是这样。好了，那要走回去了，就这样就可以走了。对啊，蛮简单的。你想知道它楼梯在哪里？神奇呢？它好像可以进去，应该可以吧？你要拿盾挡住它吧？哇！你记得另外的地方？我知道。啊？怎么有一个小的？它是可以拿起来吗？哦，很好。哦，可爱的饰品。你又不可爱，就是因为不可爱才要可爱的饰品啊。OK， 这好恐怖，是有什么生物死在这了？他们的摆设也好恐怖，你怎么可爱？进去。Hello。OK。毛色。请问哪一根是毛？OK。可以调查。衣柜是个不错的衣柜，好变态！跑到人家家，说人家是不错的衣柜，这也是可以摆东西的吧。不让我走对啊。傲就是他，就是一只小的，一只大的嘛。傲旺旺是他们两只吧？对啊。快走！他怎么出来了？然后马林。采蘑菇。风雨之歌。好，要听多久？听一下嘛。好多宝石啊，还有不同颜色的，我以为都只有绿色的。除草员上阵，没错，我是努力的除草员，请称赞我，谢谢。旁边有一只猪是你，是你，是你，你，你，你。我还以为是一坨屎。对，我刚才以为是坨屎。啊，吓我一跳！然后怎么挖着挖着有藏了一坨屎？对啊，我就想着好恶心，我还掉在身上。对，我还就正想说的时候，竟然还在唱啊！唱给你听的嘛，你不听完。你的道具。我好像看过有那个，对，就偷东西嘛，好贱哦！不能做这样的事。原来还可以买好一点的，可以买30颗。炫酷，好炫酷，酷炫是吗？是酷炫呢。What can I say？ 你好有想要的东西就拿过来这里吧。拿了之后要结账吗？不买。玩它是吧？对，那拿过来不买，又没有，又草又长回来，好快哦！你用的是什么神奇的助长机？电话，真的就是电话。
哦，好。哦，好。哦，我已经看过。嗨，好可爱，是蛮可爱。哒哒哒，我好快就被洗脑了。我都没听，不是来过？没有没来啊。过。干嘛？我们要来抓一下吗玩游戏哦。玩吧，好，又不是没钱对吧 ？OK，你要玩一下吗？你玩呗。前进，横向。哎呀，他该不会就这样子了吧？哦，没有，他是叫而已啊！可以请问你在干嘛？原来他不能放手，我以为可以一点点过去。再试一次吧。哦，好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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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认真一点啦，只能2次啦。要拿什么啊？拿一个药吸吗？拿那个药吸要干嘛？当然是拿这个，或是拿这个啊。知心之碎片或者盾吗？对啊，或是拿宝石都好过。我不知道拿药吸要干嘛。啊！看来你应该只能去拿别的东西，只能动1次，不是吗？啊，太歪了，可以慢慢前进。下去啊。把它夹到了，一只。我没钱了，我们走吧。要不然你来试试看。啊，怎么那么好笑啊？X 跟 A 是吧？对。好。X 前后。果然是蛮难的。没钱了啦，破产了啦。我们就这样子把钱花光了，再多砍点草吧。小朋友你好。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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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毕竟你还是个孩子，我还只是个孩子，对，我不是什么重要的人。哇，这是托儿所吗？应该是他生很多而已啦。哦，4小福。啊？你知道自己的命运吗？可以请你不要这样子吗？你可以好好活下来吗？有4个小孩自己对抗命运好不好？标个颜色吧。哦，就任务是吧 ？OK， 好。的确是蛮难的，我也帮不了你。我蛮难。钓鱼的人最高纪录5，可以来钓鱼是吧？可以耶。好啊，我们够钱耶。要钓哪一只嘞？底下有一只绿色的，绿色好像旁边还有一个好像什么按钮之类的东西吗？不知道哎，试试看吧。就太远了，太远了。没人会吃它的。我可以收线吗？可以吧，收一下就会让它变到比较好的位置啊。再收啊。没有，我在拿这个啊。原来是这个啊！太重了啦。Of course， 没钱的啦。Of course 个屁呀！好穷哦。是这里的。知道自己穷还不多看点草。再看了呢。瞬间变天黑，果然是不可思议啊！又来了。你画猫头鹰会讲话的那个。OK。OK。长尾大空洞。OK。他不在睡觉吗？又可以注视我，又在睡觉。他在梦中注视着你。这么厉害的吗？哇，好可怕！给多一点嘛。那么小气。哎呀，
好吧，我看来我要多用点盾。偷袭！哇！你最喜欢做这种事，无法控制自己。龟裂地吧，哦过重的人他应该不会过重吧？哇哦，这是要干嘛？哦，太慢了。可是我这要怎么走？你要走另外一边。哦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可是我还没学会跳，所以好吧，外面有蜘蛛。果然，就是要赶紧过去。对。管就过去了，对。哎呀，你要干嘛？忘记要先砍掉那边的水晶。然后推了，我太聪明了。为了拿宝箱也是拼。哦，还不错，可以玩5次啦。我们好可怜。哎，这什么？史莱姆之类的吗？拿不起耶。哦，尴尬。那这样子就不行了呢。拿不到那个东西。哦！有心了，有心了。这是什么？还有一颗石头。芬芳的气味。沁人心脾。这是可以吃的吗？不知道耶。那边还有新的。天下武功，唯快不破。不能过去了，没办法跳。可惜。对，就是要等学会跳的技能之后，打猪就好了。他刚才是连在身上。对啊，好奇怪。人力量碎片。人力量是啥？我以为是能量哦，变快了。可是问题是我附近没什么要打啊，这个啊。哎呀，你不是有力量吗？变快了，然后拿来砍草。啊，没办法，没东西哈。那边前面很多东西可以看，很多可以看。大妖精吗？这是迷惑，累了再来找我啊。OK， 就是没有血了再来找我吧。那我没有钱可以来找你吗？他已经不是付着钱的吧？你以为他是爸爸吗？富爸爸。咚，钱。哦，原来这就是刚才那个地方。哦，看来我是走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我要找到钥匙。你好。礼貌吗？哦，粉状的东西，粉状的东西。他还会打鼓呢，也有钱啊！哎呀，他把它乱丢吗？我让我过去那边啊。平原，你不能打他哎。好苦味啊，这家伙。哪里都不能去啊！
这是什么？很明显是一个洞。哦，巫婆，这少了一个火诶。我不想跟人家讲话先。我想看有什么东西吗？哦，番水菇。哦，刚才的菇啊。哇，你摇摆的好认真哦。粉吗？试着撒在这房间的某处。是粉吗？对摸哦，看看20次。这里吗？咻。哦。哦，这是好的。我没钱，很穷。有点小气。好的，很好。我觉得那石头是可以填那个洞，填了之后就可以走了。然后问题是你要搬得动那个石头，对，现在还不够能力搬那个石头。它好可怕。那个东西也好可怕。你看，他就感觉他只要把那石头过去，你就可以走这个路了。应该是吧。你说，他怎么死掉了？好了，可以用。效果很好呢。他晕了吗？他要晕了吗？应该是吧。哦，他不是塔林吗？他是中了什么魔咒？哦，原来如此，快乐哦。原来是你啊。然后嘞？OK，好吧，那就是这边可以走了。就是我们救了他了。好了，要死了！这是几号的？终于要死了。很好，又来了猫头鹰。很好，你接的这个任务很好，很好。乐器，没错，猫头鹰又跑了。你以为自己是哈利波特了？好啦，我们现在拿到钥匙，猫头鹰告诉我们要去打开一些东西，到底接下来会怎样呢？让我们期待下一次的冒险吧，拜拜！巨无霸爆了，巨无霸爆表，